如果你想娶我的话，所有车房都必须割配给我，还有你父母的房子、退休金都得交给我，这样和你成家，我才有安全感哦。你这哪是成家呀？你这不是抄家吗？你还说什么呢？一个工地上的架子工，今年都35了。他燕燕今年也就32，比你小3岁呢，跟你相亲也很不错了。老夏，我接受不了。你呀，注定一辈子的光棍命。没错，这世上会有哪个女人看得上你这种穷酸抠门的老男人？不是每一个人都像你们这么现实的，你们话不要说太绝了。行，如果有，老娘手掌心继续给你吃。哼！这个月第6次相亲又黄了，真不知道怎么跟家里人交代。叔，给根烟抽呗。土归土，但嫩是真的嫩呀。你们在这干嘛呢？溜达呗。你们看这样行不？叔今天心情不好，我给你们1人200块钱，再叔我爱点所有消费，我来买单。你不会骗我们吧？骗人是狗。恭喜宿主榜第精神小妹嗨翻新！只要能得到精神小妹的震惊示爱，便能获得随机榜样。我操，还有这种好事？叔，怎么了？没什么。那叔，能先去买包烤盘吗？当然可以，走。老板，来包15的格调。你们平时就抽这个烟呀？对呀，已经很好了。我今天请客，抽好的1人1包。那要不然要15的黄鹤楼？抽什么黄鹤楼呀？1人1包，这个100的大橙酒。哇，叔，你玩真的？俺们过年也抽不到这么好的烟啊！来，拿着。我第一次抽这烟，手还有点抖。那叔的一片好意，我们大家伙就拿这了。刚才请那肥婆吃上千元的大餐，还被一顿羞辱。你看看这。那个叔，我能再拿包槟榔吗？要什么槟榔？拿一包8元的咖啡槟榔，可以吗，叔？8元的那是人吃的吗？拿一包200的合成天下。这太贵了吧！我记得台球厅老板过生日的时候买过一包。对呀，我都没有想到，我在有生之年还能尝到这个味儿呢。再拿2包，1人1包。川，你太帅了！爱你！触发精神小妹的震惊示爱，随机榜将登录。触发精神小妹的震惊示爱，随机榜将登录。宿主是否打开？这么快就来了？开！哇！金色传说！恭喜宿主获得 Z 宝18K 金打火机1个。破打火机，我还以为什么东西呢。来，第3个宝箱，开！恭喜宿主获得现金红包88888元。哇！起飞了！叔，你可是自言自语啥呢？啊，没什么，叔这儿有点其他的事情。叔，你不是说200块钱只是让我们带你玩1天吗？对啊，叔，我们可不是好牌客。你们误会了，我这是带给朋友的。那个叔，你有火吗？我有点紧张，想点根烟压压惊。啊，有。
就这玩意儿还金色传说呢？啊，给，嘿，叔，你这打火机挺漂亮的呀。喜欢啊，送你了。这看来这打火机不行呀，都没触发震惊值。哎，送就行。拿着。这仨哪是什么精神小妹儿，简直就是我的摇钱树！我必须得把这3位主子给伺候了。你们还想去哪玩？尽管跟叔说。喝奶茶。行啊，你们想喝什么牌子的？蜜雪冰城怎么样啊？虽然我们有4个人，但是他只要是6个人的呀。喝什么蜜雪冰城呀？走，叔请你们今天喝星巴克。恭喜宿主获得精神小妹震惊，获得3个金口宝箱。88元红包，188元红包，冈本一盒，这震惊值也不够呀。如果中值是够，走吧。叔，这是你的。我也有呀。对啊，1人2杯，公平公正。叔，都是最新款，你快尝尝，超好喝的。嘿，我还没喝过这玩意儿，还挺好喝的。叔，我这个抹茶味的也很好喝，你尝尝。我这个甜橙味的也超nice，你也尝尝。我的也好喝，那快尝尝，快尝尝。这在哪溜的这些嫩妹儿啊？精神是归精神，但是这腿真细。什么？沈老娘老了没有人家弄是吧？有本事你也去撩啊！走，回家收拾你。这80块钱值呀，情绪价值拉满了。行了行了，我喝不下了，你们喝吧啊。妈妈，怎么了？橙子，你说妈好不容易给你们安排了相亲，你骂人家张燕干什么呢？啊？我没骂他呀。还没骂，人家父母都闹到家里来了，非得让我赔他2万块钱的精神损失费。什么？不是妈，你等着，我马上回来。我要吃了。哎，主动，去哪儿？小河镇藕塘村豆腐坊，上车。小河镇藕塘村豆腐坊精神小妹5万。王强那太不是东西了，要不是看在他苦苦哀求的份上，我怎么可能让我们家张燕去跟他相亲？秀兰姐，你消消气，这里面肯定有什么误会。屁误会！我那宝贝女儿被你们家那个羞辱，昨天跑回来都哭了。哎，你让大伙评评理，那王八蛋他是个东西吗？王强这孩子脾气太臭了，难怪35了。你说，可不是嘛，北村的媒婆都不愿意跟他见识了，现在外村的也搞黄了。哎呀，王强是我没教育好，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，你们有什么气都朝我头上撒啊！是，还这一套。我告诉你，我女儿受刺激，得了抑郁症，2万块钱的精神损失费，你应该给。现在看心理医生多贵啊，这2万块钱怎么够啊？至少得4万。秀兰姐，你看我们家老王还有老血栓，这王强结婚的彩礼钱还要去借，你就行行好，饶过我们吧，我给你跪下了。还彩礼？我要状告你们家王强，抓他进去坐2年，王家恐怕要断后了吧？算了算了，大家都不容易，给4万块钱算舍财满灾了。这的确怪你们家王强，你们家王强就不干脆揪住人家，听见没有？拿钱，不然我就报警了。
这什么玩意儿？你们谁呀？我是你们。不，快起来！你没事吧？阿姨别怕，我们罩着你。那得野丫头，这臭我媳妇儿！又踹怎么地？我看你他妈欠管教是吧？我操！谁把鬼火停在了？住手！干嘛呀？干什么呢？王叔，你回来了。你们怎么在这儿？好啊，原来是你的人。赔钱！瞧把我老公打成啥样了！要是没个10万8万，今天这事儿就没完。你们怎么能打人呢？万一把人打伤了怎么办呀？我们一来就看到阿姨跪在地上，一时没忍住嘛。啊？谁跪在地上？阿姨啊！啊！哎呀，什么事？都要出人命啊！哎呀，还愣着干什么？快点叫村长啊！快叫村长！王强，你也太冲动了。今天要不是有人拉着，真的就要出大事了。他的脾气大家伙都看见了吧？知道我们家张燕受了多大委屈了吧？他还委屈上了，跟他成家，他又要我车又要我房，还有我爸妈的棺材本，我这不抄家吗？我们家张燕那可是黄花大闺女，还能给你们王家生儿育女呢，要点生活保障怎么了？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的脚呀！除了我们家张燕愿意跟你相亲，还有哪家女的愿意正眼看你一眼啊？有啊，我们不是女的吗？就是，我们都喜欢她。对呀，而且我还有一个问题，这32岁都叫黄花大闺女，那我们这18岁的不知道啊，得问她。你们呀，就是一群有爹妈生没爹妈教的不良少女，是他们社会的祸害，知道吗？你不是吗？那老登，请问我们能生孩子，能传宗接代吗？当然能生了。32岁的是黄花大闺女，那我们18岁的怎么就不能生了？最重要的是，我们啊还不要彩礼。王叔，选我呗。选我，我不仅不要彩礼，我还倒贴20万嫁妆。哼，选吧，你选他们，也不怕外面的人笑掉大牙。笑掉大牙，婶儿，我想问一下，如果你有儿子的话，你是希望他选个32的老哥大，还是我们这种18的呀？那肯定是18的呀。我呀，还真有个儿子，一直找不到对象，今年啊24岁。姑娘，你们家不要彩礼，还给20万的嫁妆是吗？那你俩的事儿要是成了，今天这事儿算了。那你俩的事儿要是成了，今天这事儿就算了。不好意思啊，这老傻那小傻，我可不是。你什么你啊！我警告你，你要是再敢来我家找我们家麻烦，我让你吃不了兜着走。这个爸妈，这些钱您二老拿着花啊！我结婚这事儿呢，要讲究缘分，急不得。强子，你小子发了！发什么财呀？不过我要告诉大伙儿啊，我王强现在不结婚，不是我娶不起媳妇儿，而是我不想结。行了，你们可以滚蛋了。辛苦打工这几年攒下的15万，再加上红包奖励的8万，凑20万，立立威还是值得。亲家，你看，要不这样，我们家张燕儿1分钱彩礼都不要，你们家强子女人缘好，让他劝劝，说一个给我儿子。哎呀妈！你说你都知道给你儿子找18岁的小姑娘，你把那32岁的傻逼给我呀！好，你给我等着你！滚蛋！你强子，啊，没事啊。今天辛苦你们3个了啊。没事儿，咱们精神小妹感恩回馈。行，你们还想吃什么玩什么？来，跟王叔说，我买单。打了一架肚子好饿呀！我想吃猪脚饭、螺蛳粉。
狼牙土。行，没问题啊，就算这个，同事买单。强子，你看，你请这3位女孩吃饭，应该很贵吧？这钱你拿着。干妈，没事儿，请张燕那婆婆吃一顿海底捞，就能够我们吃1个月的了。那你得敞亮一点，别太寒酸了啊。行，不过我得赶紧先打个车，咱们这地方不好叫车。那伯母，我们就先走了。哦，我看你屋外种了不少谷子，到时候咱们来帮你打谷子。你们还会干农活啊？哦，对啊，咱家就是农村的。哎，快走了，宝宝肚子打人了。哎，你们等等啊，我叫的车还没到呢。叫什么车啊？让我鬼火，我带你飞。还愣着干嘛？快上车！伯父伯母，走啦。这不是网上说的精神小妹吗？精神小妹不是妹啊！哇塞！王叔说市里最好的新餐厅，应该就是这儿了。王叔，你对我们也太好了吧！我还从来没有来过如此高档的地方呢。哎，谁让你们把车停这儿了？我们停在停车位里的呀。这里是停豪车的位置，你们停3辆鬼火在这儿，不是降低我们店档次吗？赶紧开走！哎，他们不会是来应聘服务员的吧？但是应聘服务员应该从后门进呀。我们这里是高档餐厅，怎么会招这种文文化骨的不良败类？你看什么？给你的小费2000够吗？够。把车给我停整齐了，不然腿给你打坏。先生，您的车票。车停好，知道吗？先生，里面请。发财了，我会做家务，还会照顾人，至于彩礼嘛，随随便便意思意思就行了。我就需要会照顾人的。我在工地有5台挖机，5辆货车，我平时忙的连一口热饭都吃不上。太好了，咱俩简直是天作之合。来，好一个天作之合呀！在我面前就是抄家，在别人面前连彩礼都不要了，你可真会见人下药了。哟，你还能来这些地方吃饭呢？废物男找不着对象，开始下血本打肿脸充胖子忽悠人呢。那我得看看是哪个女的瞎了眼，能和他相亲。你想多了，我是来吃饭的，谁像你一样，天天跟发情似的找男的相亲。这位是隔壁村的老光棍儿，他妈呀到我家求着让我跟他相亲，勉为其难的见了一面，素质极差。做什么工作的？就你工地的架子工。架子工啊！哎，我这儿恰巧包了一个工地，你问他愿不愿意来我这儿上班，包吃住。听见没有？你说你能认识我，都是你们王家的福气。别误会啊，老子早就不干工地了。王叔，你看咱们刚刚拍了好多照片，你看看哪张最好看？哎呀，你看你这张照片，你就不应该这么站，你得把腿伸直了，这样才能展现你大长腿的优势。哦，你看，还有这张，哎呀，你们应该拍出展现你们18岁青春活力的样子，而不是，你看把你们拍的像32岁大妈一样。服务员，你好，女士，你们这是高档西餐厅，旁边这群人太吵了，影响到我吃饭了，请你让他们出去。不好意思，女士，如果你觉得很吵的话，我可以重新帮你换一桌。凭什么是我们换，不是他们换的？那可能是你们点的是最便宜的团购套餐，我们可能比你们更贵一点吧。你放屁！我就想着简单吃一点，随便点的。真是最便宜的套餐了。你也就配只吃这种团购便宜的套餐。哎，如果谢老板最近工程款有点吃紧的话，来把对面那桌算我头上。好的，先生。什么意思啊？没什么意思，
就一顿饭而已啊。服务员，把2桌的账一起结了。好。啊？呀，谢老板，这不太合适吧？我一个搞工程的，让你一个架子工买单，传出去岂不是让人笑话？您好，先生，一共17000，您这边是2000，对面的15000。这啥？15000？快！谢谢老板。谢老板。没事，点小钱而已。来的。居然被这小子摆了一道，不过他身边几个嫩妹儿还不错，能展现实力，将其拿下也不亏。这可是15000，怎么能叫小钱呢？就当请他们3位尝尝鲜了。喂，什么事儿？我忙着呢。什么？他被打了？谁打的？和我相亲的王强。你马上带人过来，你就在这儿。王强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敢打我爸？你爹敲竹竿敲到我家去了，你说他是不是欠揍？行，你牛，你给我等着，我弟马上带人过来。谢老板，麻烦帮我们把他们看住，别人都跑了。你放心，有我在，他们一个都跑不掉。放心，我们不会走。哦，要约架是吧？等着，我马上摇人。没事儿，我看看他们能把我怎么着。小姑娘，忠肝义胆是好事，可是你跟错了人。一个架子工没什么钱，我公司要成立一个商务部，要不你们3个跟我混？哎，琪姐，他这抽的什么烟？怎么没见过？进口高息棒，1000块钱一盒，妹妹要尝一根吗？不是喜欢打这种碾中大款吗？人家谢老板抽1000块钱一盒的烟，你抽多少的呀，王老板？行啦，你问一个抽个位数烟的工人干嘛呀2位，尝一根吗？来呀，肯定得来！这1000块钱一盒的烟，算下来50块钱一根。哎呦，你这像价值工半天的工资了，我肯定得来一根。就算我不会抽烟，我也得尝尝什么味儿。 2位有火吗？我这有火，你要吗？你这打火机哪来的？王叔送我的呀。可以给我看看吗？可以啊，但是只能看不能点哦。好。呢？果然跟我大老板用的一模一样 ，Zippo 18K 清漆。什么？我这一破打火机嘛，至于这么激动吗？什么狗屁 Zippo 18K 金鸡，我都要看看什么东西。有！姐，怎么姐？谁打你？是这小子吧？打了我爹，还敢打我姐？你看我知道。怎么了，姐？这不是 Zippo 最贵的打火机吗？你认识？之前在商 K 给客人递手套的时候，有几个外商老板用的就是这个，不过好像是18银机，一个打火机就得7、8万。这竟然是25万的金阶，这我浑身黄金打造，这行啊！啊，这现在可不是我的，因为我已经把这个打火机送给这个妹妹。王叔，我不能要，这25万打火机太贵重了，我承受不起。 25万的确有些心疼，但如果出尔反尔，会不会出现系统 bug 呀？不就一个打火机吗？我说有事。这25万的打火机，真确定给我吗？来了，感觉要出货了。来，拿着。对不起，王叔，我太激动了，我做梦都没想到，我今生能收到如此贵重的礼物。王叔，
遇见你太好了，恭喜宿主，我的精神小妹的超级震惊示爱，获得铂金宝箱。果然出货，被亲一口就能获得铂金宝箱，那睡一觉岂不是王者宝箱？看来喜欢一直送我当本是有说法。那这铂金箱一会儿再看。七姐，你这钱准备拿着怎么花呀？拿来还账啊！我爸是个赌鬼，每天很多债主上门要账，我不想看见爷爷奶奶被债主羞辱。放心吧，有王叔在，以后再也不会有人敢欺负你的家人。王叔叔，我们也想要。对了，王叔，开心。放心，都有啊。真的吗？那不是说我们也是25万的东西吗？王叔，我一定会一碗水端平的。王叔，谢谢你，王叔，遇见你真的太好了。恭喜宿主得到精神小妹的震惊示爱，获得2个白银宝箱。这才白银，看来光画饼没用，还得下血本。姐，这不是你相亲对象吗？怎么跟3精神小妹搞在一起了？我当时没看上他，谁知道他竟如此的人不露相。这不是眼瞎吗？你俩要是成了，你打火机不就都是我的了吗？用25万的打火机里面，你多重？那个王老板，不好意思啊，我还有事，我先告辞了。那个，这是我的名片，以后您用得着我小谢的地方，您尽管开口。行，去吧，今天这顿饭谢了啊。哎，不用，这是我小谢的荣幸哈。那我先告辞了哈。姐，你快去啊！我的婚房婚车全靠你了。王哥，之前的事儿是我唐突了。你看你买个打火机都能花25万，是不是真的不少钱？我挣多少钱关你鸡毛事儿啊！毕竟咱俩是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，虽然有点误会，对不对？误会？但是当老子吃饭。闪开！坐。妈的，挣了几个臭钱，不知道自己姓啥是吧？呸！挣个狗屁的臭钱，感觉全是装的。装的？他25万买个打火机，家里农村还是破房子，妈还在磨豆腐，连个破车都没有，这你都信啊？所以很明显，那打火机就是高仿的，拿来忽悠精神小妹的。敢耍老子！敢耍老子！姐，我有一个办法。什么办法？那里面有个女的，好像在和一精神小伙谈恋爱。我只要一说，你知道那些精神小伙个个年少轻狂，下手不知轻重，借刀杀人。咱们还没杀，还得是我弟。走。怎么样？今天吃好了没有？太撑了，谢谢王叔。不过我们得回去了，那车是借朋友的，他们现在着急要。哎，等等，那个今天的钱还没转给你们呢。哎呀，算了吧，王叔，我们今天已经花你很多了。那不行，说好了花200块钱请你们精神小妹玩1天的，这是规矩。来，那我们拉个群。大爷。哎呀，谢谢王叔啊，我们走了，明天见。谢谢老板的大红包，王叔再见。拜拜。请慢点啊！得嘞，联系方式有了，财富自由指日可待啊！哎，对了，我还有一个铂金宝箱没开，宝箱开，出货了！恭喜宿主获得美味狗粮一把。不是，那么什么傻系统呀！我好不容易博得一个铂金宝箱，你给我出一把狗粮，你。我这跟普通狗粮有什么区别呀？这能值钱吗？
秦兽医，我家丽萨已经打了3天营养针了，还是不吃东西，你快救救她吧。哎，要还是这种情况的话，我的遗书也已尽了，要不然你们带他到国外去。什么？去国外？万一饿死在路上怎么办？这眼下只有听天由命了。这有钱人家的狗比人都金贵。Lisa， 哎 ，Lisa， 快停下！你不要命了？这个人多脏啊！要是被传染了病怎么办？啊，你想吃这个？那你吃吧，反正也是给狗吃的。你干什么？住手！我看你是找打。秦总 ，Lisa 吃东西了 ，Lisa 居然真的开口吃东西了，真的在吃东西？你喂的它是什么？狗粮呀，给狗吃的还能是什么？不可能啊！这全世界的狗粮它都不吃，连国外特邀医生特制的狗粮它都不吃，怎么会吃你的狗粮？啊？你不信啊？来，我尝尝。你竟然把狗粮塞我嘴里！哎，使不得，使不得，他可是位高人呐！高人？狗屁高人！哎，你看这狗狗刚才还有气无力的，现在吃了他的东西，精力多充沛啊！哎，你等等啊！哎呀，这就药到病除了，真的在吃了。既然狗狗的病都能医治，那我爷爷的病岂不是有救了？高人，请问您怎么称呼啊？我可不是什么高人，别给我戴高帽子。行了，我得打车回家了。你什么意思啊？这可是万豪集团的秦总，有多少男的他说上2句话倍感3生有幸，别不识抬举。呀！哎，他是给我钱花了，还是救了我的命啊？什么都没给，还吃了我一把狗粮，还想趾高气扬，在我面前摆谱。你若能救治好我爷爷，多少钱我都愿意给你。我不差钱啊。那工作呢？你的工作怎么着也比不上我现在的工作。那你也好歹给我一个认识你的机会吧，咱们可以成为朋友。哎，别，大可不必。你们这种有钱人有100个心眼子，打心眼里看不起，还是精神小妹好呀。我们心连心，足够快。强子，不好了！咱家门口来了一群人，把咱家门都给堵上了。什么？带头的说你抢了他马子，哎，你说你好端端的抢这马干什么呀？什么马子？我又不骑马，什么马子呀？我马上回来。什么破地儿啊，连个滴滴都打不到。你如果实在着急，我可以派人送你回去，就当是报答 Lisa 的救命之恩。行啊，谢了。给我好好看看，这人到底什么来？是。秦总，你帮他干什么？他这个人这么狂，人家有狂的资本，还好老天有眼，让我跟他搭上了一条线。25万开出来的铂金宝箱，却只救了一条狗命，感觉好亏啊！对了，还有2个白银宝箱，顺便开了。恭喜宿主获得全正龙同款墨镜礼服，阿玛尼西服一套。白银箱开出来的果然都是狼啊！这来的也算巧，要不直接换了吧。怎么样？有什么情况吗？咋了？没什么，回消息呢。怎么了？那个没什么，那个有一条狗看过去。对，母狗。秦总，这是个高人啊！从何说起？他上车带东西了没有？绝对没有，你也看见了，两手空空上车。太好了，爷有救了，给我盯紧了。是。江凯，你闹够了没有？快让他们回去，已经砸到人家生活了。干嘛你？妨碍到人家的生活啊！你怎么不说那狗东西已经染指到我的生活呢？小伙子，你干嘛呢？
吴大人，我今天可捅人了呢！我好心把鬼火借给你，居然背着我去拉老登，你考虑过我的感受吗？这拉的就是这老太婆的儿子，人家在餐厅啊，又搂又抱，还带亲呢。都到这一步了，说不定啊，都睡过了都有可能呢。你是真当我江凯不动刀了，还是你韩琦太飘了？我飘什么了啊？是你江凯单方面喜欢我，我还没同意成为你女朋友。你现在立刻带着你的人给我滚！那男的谁呀？你这么护着他？反正比你江凯有出息，懂得体贴人。那男的就一工地的架子工，更苦力的有个鸡毛的出息。你家架子工会花25万买打火机？我说小妹妹啊，你们都被那个家伙给忽悠了。你看看他身后这破房子，家徒四壁，连台车都买不起，能有钱送你25万的东西？摆明了，人家就是免费忽悠，想睡你们。他要真有钱，他家早就住别墅了。好像是有些说不过去啊，而且第一次见面他就掉了那个东西出来。我说小妹妹些呀，那老光棍十里八乡讨不到老婆，开始忽悠你们这些小姑娘。你再看看我儿子，英俊帅气，才24，和你绝配。没错，那小子呀，就是一缩头乌龟。你看，你们出事了，他到现在都不敢回来。考虑一下我儿子吧，你俩走在一起，那才叫郎才女貌。我凭什么考虑你儿子啊？那可由不得你了。江凯和我说好了，只要拿到赔偿款，他就把你送给我。什么赔偿款？玩了我江凯的马子，还想白玩？必须得赢钱。你都说人家家徒四壁了，人家哪里有钱啊？不是存了20万给人家老东西吗？两房子人赔10万呢。我说王强啊，去哪找这么多小姑娘？原来是啊，他挖人家墙角。得，人家都找上门来了，我看该往家喝一壶的了。老东西啊，拿钱吧，不然我兄弟手里的刀啊，可是要在你那儿子上插孔了。我们没钱。你放屁！我中午还看你收了20万现金呢。现在应该还没存，咋的呀？去留长。你们要干什么？走开你！你们这是强盗行为。对，有我在，我看你们谁敢打伤老子，汤药费还不止10万呢！我去你的！现在这个面包车国产的都这么亮的吗？大哥，看情况是那家伙回来了，还等什么？求你们抄家伙！海哥，这不是面包车，是大缆车。这5个8，这车牌好像是万豪集团的吧？是，只有万豪集团才能配得上如此牛车牌号。奇了怪，穷山沟里怎么会来这些陆地神仙呢？不是，还傻站着干什么？还不给大佬让路啊！海哥，车了，他不会是找我们算账的？不想挡了个路，不至于吧？这就是顶流社会的霸道总裁吗？现实生活中还是第一次见呢。王强，怎么可能？爸，儿子，爸，谁干的？王奢，竟然是王奢！天哪，真的是他！王奢，是他们欺负伯父伯母，还想抢走你留下的20万块钱。还好有这3个丫头拼命阻止，要不然那钱就……妈，没事，儿子这不回来了吗？误会，纯属误会。我们就是想来讨点医药费，绝对没有坏心思啊！
要医药费是吗？够吗？够了，够了。来，不够我再加，这些就当是我送你的。他是来要医药费的，那你是来干什么的？我这不后悔吗？我想找二老谈谈你和张燕的婚事。你不提张燕，老子还不会动手；提起他，我非常恶心至极。你喊那这干嘛？没看见张班被打了吗？你可是超社会的，给他滚了！上次说有个开本田的欺负你，我打了人家，结果人家回头就把我肋骨打断了。这个是开揽胜的呀！你是要我命啊！这江城开揽胜的人多了去了，你怕他干啥？开揽胜的多，这是5个8的揽胜，只有1个。你混账东西，还嫌惹事不够大吗？是想让我们老张家绝后是吗？你还不给我跪下道歉！哎，你身为她的闺蜜，不应该赔个吗？哎，我跪！对不起。你们以后谁要是对我们王家有意见，就过来找我。要是敢动我父母的话，别怪我不留情面。滚蛋！这真是霸气，这才叫养儿防老啊！我家孩子要是有强子一半的出息，那就好了。你这脸怎么了？没怎么，他的脸是江凯打的。谁？江凯是谁？他，就是江凯。大哥，你这大篮子真帅呀，全款买的呀？大篮子？揽胜，口误。你们干嘛打人？就是那他不是我马子吗？他背着我去找老登找大哥去了，我一时没忍住啊。我们琪姐根本就不是他女朋友，他非要追我们琪姐，琪姐压根就没答应。啊，原来如此呀。那你这动我的人，是不是该补偿赔款呀？是啊，大哥，我呢跟着你卖命，我的兄弟们就给你照场子，收保护费。你看我像是那种收保护费的流氓混蛋吗？啊！快掏钱！大哥，我没钱，没钱。没钱也行，把你这鬼火全部给我留下。别，大哥，那是我们的命根子。行，我数3个数，你们要是不消失在我眼前的话，我把你天眼给你挖下来。3、2。王叔，你抢人家鬼火干嘛？他们敢抢我父母的养老钱，我就要他们命。再说了，我早就看那群精神小伙不爽了，天天飙车找我。那我们精神小妹，你不讨厌吗？当然不讨厌了，你们3个现在可都是我的命。哎，去吧，那鬼火一人选1辆，以后就不用找别人借车了。那剩下的呢？剩下的给我妈。去逛集市1天换1辆啊。我终于有自己的鬼火了！行，今天晚上太晚了，你们骑鬼火回去不安全，我让司机送你们回去。你说的是大揽胜吗？咱也能做揽胜？王叔，你没有骗我们吗？揽胜也是我们能做的？当然可以了。王叔，咱们可以拍照吗？当然可以，拍。
来，哎，好看。慢点。后排可能坐不下4个人。哎呀，没事儿，我们坐王叔腿上。哎，你们坐两边，王叔也跟我。不，我要坐王叔身上。哎呀，你这……王叔，快把墨镜戴上，姐妹们，咱们跟韩国王拍合照来。哎呀，这不好看。来，我们录个视频，发个朋友圈。好，3、2、1，王叔真帅！我从来没见过他们仨笑得那么开心过。海哥，你哭啥呀？我再也不当精神小伙了。别呀，凯哥，你可是我们的精神领袖，鬼火没了可以找家里要啊。别跟我提鬼火，我也要当老板，我要开路虎。看什么看？追呀！谢谢王叔，我们到家啦。你们3个住一起啊？对啊，要不进去坐坐，我们给你煮泡面吃。要不明天吧，今天折腾一天了，养精蓄锐一下。养精蓄锐啊，就是好好休息一下。咱们明天群里约，我先回去了。哎呀，王叔再见！恭喜宿主获得精神小妹的震惊示爱，获得3个黄金宝箱。嚯，还得是路虎揽胜啊！一下子就开了3个黄金宝箱。哎呀，是今天太累了，明天再开吧。行了，咱们也回去吧。韩琦是吧？是。你父亲在我这儿借了30万，将你抵押给我，只能委屈你跟我去夜总会上班了。带走。等一下，我这有个打火机，价值25万，剩下的5万我再想办法。我对这玩意儿不感兴趣，只认钱。去夜总会上什么班啊？当然是陪客人唱歌喝酒，逗客人开心喽。你们干什么？不关你们事，快回去！希姐，你不是说医生姐妹大过天吗？没错，要问姐妹做多久，心跳多久就多久。你要是一个人还，那不得还到猴年马月去了？对，我们俩帮你一起还，咱们3在里面，好歹有个照应。好啊，姐妹情深呐，一起带走。哇，这都下午了，怎么还没起床呀？老子今天还指望这3个摇钱树赚钱呢。你是王强吧？你谁呀？韩琦他爹欠了30万，他们仨被抓进王朝夜总会了。起初是骗他们陪客人喝酒，后来发现他们是出夜要进行拍卖。什么？这不是毁老子财路吗？我是里边的少爷，他们给我这个打火机，说值25万，让我来找你。话说，这真的是25万吗？没，当然不值了，他们骗你的。那这2000你拿着，就当是跑路费了，回去告诉他们，让他们别怕，我肯定会去救他们的。好。老子抱王者宝箱的神兽呀，他们竟然拿去拍卖了！等等，昨天晚上好像还有3个黄金宝箱没开，拜托，给我来点钱吧！黄金宝箱，宝箱开！恭
喜宿主，获得1枚西塔斯血加1根，5枚赎分1个，法金水枪1把。这都什么玩意儿啊！我要钱，我要钱呀！多少钱我都愿意给你。看来眼下只能这样。什么？你说这家伙昨晚去打了精神小伙，还把人家鬼虎魔都给抢了？是啊，和那几个精神小妹玩的不亦乐乎，还把几个小妹送回家了。这真的是所谓的高人吗？高人不都是隐居山林，修道养心吗？难道真的是我看走眼了吗？哎，你能不能借我点钱呀？10万火急。说曹操，曹操到，你不是不差钱吗？你来借钱干什么？你就说借不借吧，你要多少利息都行，双倍也行。你能治好我爷的病吗？要是你能治好，多少钱我都愿意给你。如果说上次狗都能治好，那若能开出更高级的箱子，爆出一些古怪玩意儿，说不定还真的有希望。我能治好你爷爷，但是你必须要先借我钱。这是一张瑞士黑金信用卡，里面额度有1个亿，够吗？我用不了这么多，我到时候用多少，我双倍还你。先告辞了。嘿，等一下，你都不问问我爷爷得的是什么病吗？哦，对，你爷爷得了什么病啊？脑瘤，压迫神经，现在是植物人的状态。啊，这么严重呀？所以你也没办法了，对吗？我是有办法的，但是需要时间。话说，你们怎么也不叫医生过来？肿瘤太大了，医院说猫人手术会有生命危险，现在只能等肿瘤小一点了再做。不过老爷子的化疗效果甚微，眼下只能把希望寄托在神医高人身上，希望能够通过什么针灸、巫术之类的方式，让肿瘤变小一点再切。你们等着吧，等我把这件事情办妥了，或许就能找到救你爷爷的办法。你这还有什么急事吗？那是相当严重呀，我得赶紧先走了，先告辞了。秦总，你这是……此事与爷性命攸关，我不放心，跟上他，说不定我们还能暗中帮帮他。如果要救秦老爷子，今天必须得睡了，我挺进不下。先生，请问喝什么酒？那就给我上一份你们这儿最便宜的酒吧，反正我也不是来喝酒的。穷逼，没钱装什么大尾巴狼？能，多少钱？烧烤。这是瑞士黑金卡。你认识？对呀，赵氏集团赵公子也有一张，他隔3差5来消费，用的都是这张卡。先生，您稍等，我这就安排人给您上酒。你要怎么会跑夜总会干啥呀？服务员，今儿咱们夜总会是有什么嘉宾活动吗？今儿晚上拍卖香槟宝贝，明面上是拍香槟宝贝，实际上是拍3个女孩去恋。什么？这也太过分了！他竟然借钱来这寻欢作乐，那倒应该不至于。哟，这不是王强吧？那不在工地干架子工，跑来当服务员了。王强是不是工地带头罢工要工资那家伙？就是这个小子，见了工头项目经理，也不取这么个好。你俩给我多发1分工钱了啊！生气了。这样啊，给你透露一个消息，今天我们俩要见一个大人物，你一会儿把这位大人物伺候好了，服务好了，随便给你点小费，抵你2月工资呢啊！你不去，我们可叫别的服务员了啊！服务员，先生，什么事？这俩傻
是在我面前狗叫，影响我品酒了。两位先生，这可是我们尊贵的客人，你们再这样，我可叫安保了。哟，不是服务员，这泡上夜总会了。点一打最次的酒，也敢称尊贵的客人。麻烦小姐给我们那一桌上至尊神龙炮。至尊神龙炮，你们那一桌是？赵氏集团，赵公子。赵公子，赵公子。这熟悉的旋律响起，想必是赵氏集团的赵公子再一次大驾光临我们的王朝夜总会。音乐响起来！一剑平。这熟悉的手势意味着在场所有的消费再一次由我们的赵公子买单。赵公子，赵公子，还有什么补充吗？没有啊。那这音乐是这位先生喊暂停的，他好像有话要说。那个，我这一桌呢不用打，老子有钱，喝得起，换歌吧。你新来的吧？你以为暂停音乐这个权利人人都有吗？金姐，这先生来头可不小。来头不小，喝全场最便宜的酒。就是，我还以为他和赵公子较劲，抢着买单呢。抱歉啊，我这个人呢，从来不喜欢占别人便宜，但也不至于人傻钱多，让别人占了我的便宜。可是那个人是谁呀？他竟然敢嘲讽我！赵公子，这就是之前我工地上一架子工，没什么见识。咱们是来寻开心的，没必要跟他破坏咱们心情，对不对？就是，为这种人生气，反倒显得我们没格局了。音乐起，大家玩开心！这家伙找死啊！竟然公开和赵太叫板。赵氏集团和秦家是宿敌，他若是能打下赵太的气焰，那对我们秦家来说，又何尝不是一件好事？但是他都找你借钱了，他怎么能打压呢？今晚就可以坐实他到底是不是高人的身份。好，接下来是我们的香槟宝贝环节。今天晚上我们的宝贝有3位好物，希望大家积极参与。来，有请宝贝们。赵公子，听说今天有3位纯，不知道是哪3位啊？这好办呐，全部买下来不就行了？还是赵公子足智多谋啊！好，接下来让我们请上我们的第1位香槟宝贝，请开价1万元。没有纹身，应该不是。这家伙一脸贪婪的样子，一看就是借钱来买厨的。3万、3万5、4万、8万。OK， 我们的赵公子一口气加到了8万，现场还有没有加价的？既然赵公子想要的话，这瓶香槟我们自当礼啊。OK， 8万1次，8万2次，还有没有加价的？100万，100万，什么？100万？你在开玩笑吧？小子，你叫出去的是价，这给出去的可就是钱了。你确定？确定啊！其他的香槟宝贝我可以不要，但今天晚上这头彩
我可是势在必得的。头彩120万。好啊，既然赵公子爷这么想争这个头彩，那我就让给你。120万！恭喜我们的赵公子获得我们的头彩，120万成交。好。赵公子啊，咱们别冲动吧。就是，咱再有钱也不能使劲霍霍呀。一瓶香槟120万，关键还不确定那是不是主。我感觉赵公子被耍了。可以啊，这一上来就把赵太耍得团团转，看来我没看错人。好，接下来有请我们的第2位香槟宝贝，起拍价2万元。熟悉的纹身来了，10万！我去，一开口就是10万，这牌面可不比赵公子小啊！赵公子啊，这根本就没钱，故意在这抬价。对，他就一架子功，你一加价他又不要了。而且我感觉这女的，也不像是个厨啊，一般头彩才是好物。这人我不要了，给他了。赵公子，你确定吗我赵太说话出尔反尔。？OK， 这位先生10万成交，恭喜你获得好物！呜呼！获得好物，你的意思是？是的，赵公子，我刚刚提醒过你。那我刚才那个头彩呢？没关系，接下来还有2位宝贝，赵公子，希望你仔细斟酌。OK， 先将我们的第2位香槟宝贝带到房间去。人家花8万就获得好物了，我花120万摆个野鸡。等一下，这家伙能拿出来10万吗？就是。这位先生已经付过钱了，而且还多涨了5千小费。可以呀，架子工啊，拿着血汗钱到夜总会里来摆谱装阔呀。怎么，我这架子工的钱就不叫钱了？你确定要拿你攒的这3瓜2枣跟我们赵公子斗？够了，老子没有功夫跟你在这浪费时间。金姐，剩下的4个我每一个花100万。包，谁赞同？谁反对啊 OK， 现场有没有反对加价的？如果没有，那就是赵公子的了。有吗？好的，赵公子，我让这群姑娘在房间静候赵公子的佳音。带下去。让我们掌声恭喜赵公子！喂，加价呀，不是很有钱吗？10万块钱有，但100万，怕你这条命卖了都摸不出来吧？行了，人家农民工兄弟难得显摆一回，瘾呢给够你了，但是这人，今天你恐怕带不。哇，古巴特制顶级的高希霸雪茄，价值20万一根呢。也就赵公子有这种实力抽这种雪茄，嘿，真不知道这农民工哪来胆量。今儿个当着大伙儿的面，我也不占你便宜。来，赏你一根，你挑的人我的了，你还倒赚10万。小子，遇到咱们赵公子，算你狗命好。来，抽一口，也算是你祖坟上冒青烟。实在不行，拿去卖，也能卖个20来万。不用，我自己有。不是，你确定你这是雪茄，不是叶子烟？我抽什么关你屁事儿 ？Zippo 18K 金鸡，这都有点品味。哼哼，
小子你抽的是什么雪茄？想抽？那个，抽我的，我不要钱。妈呀！西卡斯雪茄，赵公子，这雪茄很贵吗？50万。什么？50万？我买2根特制还剩10万？没到。啊！我没听错吧？这一根雪茄300万，这太让人难以置信了。哎，秦总，你干什么？我们不是说好暗中保护的吗？不是，我只是对这个很震惊。他从哪里买到的这玩意儿啊？他没有刷你的卡吗？没有啊，这要是刷我的卡的话，手机会有提示。更何况这有钱人都不一定能买到这玩意儿。是啊，老爷子临走的时候，一直想来一口这样的雪茄，但只可惜每年他只生产60支，都被迪拜皇室所收购了。来，火儿，来。赵公子，这是真的？这味道，我终身难忘啊！不可能啊，赵公子，他就是我手底下一架子工啊！是，就算是包了工程，但也不至于像现在这么有钱的呀。对，这东西来路不明，说不定是偷的。对，够了。这位先生也是瑞士黑金卡用户，身份不比赵公子低，就你们说的那般不堪。瑞士黑金卡，你是秦家的人，我是谁家的人不重要，重要的是，今天剩下的这2个好运，我必须都带走。听这个口气，这位先生，你是要加价喽？对。请问这位先生你要加多少？请问这位先生你要加多少？100万。100万零1块，这位先生，请问你是认真的吗？哎，你就说我加没加吧。加了。那个赵公子，请问您这边是？既然是秦家的人，那这个面子我必须给争回来。150万，150万，01块，200万，200万，05毛，他豁出去了，但能是一是一分。赵公子，没必要。你想想啊，他是秦家的人，那肯定不差这点儿。你们再这样叫下去，那就是鹬蚌相争，渔翁得利，这不好。要不这样，赵公子喝酒不是海量吗？啊，你看那家伙的酒，一看就不会喝酒。这样咱们不光能挣面子，还能让那家伙出丑。对。这不是我强项吗？小子，我觉得我们继续这样叫下去，只会显得咱们2个除了钱之外一无所有。不如咱们就比酒。这花出去的钱以后是要双倍还的。这喝酒，我不是报了一个英雄杯吗？这黄金箱爆出来的东西，应该不是普通的酒杯。怎么喝？完了，这家伙居然接招了！这不是上了赵太的当了吗？这赵太可是天天泡在夜店的。先看看情况，咱们轮流推平，谁先倒算谁输。行，我看要不咱们再加个规矩，谁要是输了，就给对方把单买了，然后再喊对方一声爹，可以吗？这小子这么自信，难道他酒量还真可以？赵公子，他哪敢跟你比呀？他以前在工地喝什么？就那只破雪花，这啤酒能跟洋酒比吗？你说就是，这家伙肯定以为洋酒和啤酒差不多。赵公子，干他就完事儿了啊！干他！等他醉死过去，今晚所有的美眉免费都是你的。行，
今天在场的所有人都看见了，公平公正。待会儿输了，可别怪我欺负你。我先来打个样。牛啊！赵公子不愧是夜店小王子，一瓶洋酒下去屁事儿没有。哎，这哥们儿敢跟赵公子拼酒啊，真是头铁啊！小子，该你了。你拿杯子干什么？对瓶吹呀？我总不可能一口含3瓶吹吧？这家伙还真以为吹啤酒呢。来，你那啤酒太次了，没什么度数，你得喝我这个。过来。赵公子，这是伏特加调酒用的。怎么，我这酒不行吗？怎么，我这酒不行吗？没问题，没问题。来，满上。这还不行，得给你掺点别的酒。该死，这伏特加度数极高，这呆子难道不知道吗？我把这3瓶喝完，你得给我补上1瓶。别说2瓶了，我喝3瓶送1瓶。行，你把这酒喝了，不去医院洗胃，老子不姓赵。来吧，开始你的表演。伏特加混合酒，不死也得中毒啊！咱看热闹就行了，别坏了赵公子的好事儿。味道好刺鼻呀！你喝呀，是你自己说要吹英雄杯的啊！就是，不喝从鼻子里都得给你灌进去，灌！哟，这味道，杨枝甘露呀！哎，这么快就喝完了，怎么还这么渴？这不是高人是什么？哎，你别说，这洋酒还真好喝，快再给我满1杯。赵公子，我们点的神龙套1杯还没喝，都快被这小子给喝光了呀！先生，可别再喝了，再喝真的要出人命啊！这伏特加是假的吧？我。这伏特加是假的吗？哎呀，快，谁！是。怎么可能？关键是这家伙一点罪意和反常行为都没有，就算是喝2大杯水，肚子也会胀得难受吧？来，我算算啊，我呢刚才喝了6瓶，赵公子大气送1瓶，也就是说赵公子现在是7瓶。您刚刚喝了1瓶，还差6瓶。大家先鼓掌啊，后欣赏，咱们期待赵公子的表演。这怎么办呢？啊，赵公子还能喝吗？你这不是要赵公子的命吗？我来。老乡，看在曾经我给你一口饭吃的份上，这事儿就这么算了。你这说的什么话呀？我去哪个工地干活，不就是为了吃口饭吗？
咱们堂堂赵氏集团的赵大公子不会玩不起吧？哎，不，玩得起，怎么可能玩不起？手机掏出来，来，我给你扫15万，不过这15万你可得拿好了，小心有命拿，没命花。王强是吧？我记住你了。我们走。哎，赵公子，你是不是忘了件什么事情？你别欺人太甚。我欺人太甚？你都要弄死我了，我还不能让你叫我一声爹了啊！我不得让你背上弑父之罪。嘿，那既然如此，话都说到这个份儿上了，那我今天一定要废。本来我还顾忌秦家，但一想到不能养虎为患，来人！哎，你们干什么？完了，必须得叫人，不然会出事的。不是你小子，你简直是小人得志不知死活！现在赵公子要跟你玩武的，你以后连架子工的活也别想干了。不是，哎，江城可是讲法的地方，你们想干什么？赵公子就是江城的宝，没错。哼，断你手指，赔你个几百万，秦家也不敢造次。是你。哦，赵公子是江城的法啊。那赵公子看看，这是什么？哎呀，这东西怎么掉了呀？哎呦，对，我不想。哎，赵公子，您是江城的法呀？啊，那我这是什么东西？这不怎么可能？你就是一架子工，怎么可能有金？哎呦，对，而且王朝夜总会进场都会全身搜查，连铁器都带不进来。你是怎么带进来的？你这样啊！你猜呀？王先生，我们有话好好说，先把这个玩意儿收起来，好不好？没必要闹到不可挽留的地步嘛，是不是？他都要断我手脚了，你让我收起来？王先生，你想怎么样啊？想要这赵太日后再找我麻烦，今儿气势上必须完全震慑住他。反正是反流水枪，就敢怂了。赵公子，您不是要断我手脚吗？那多没意思呀！来，你今天就当着众人的面，要么叫我声爹，要么一枪打死我。哎，别抖，来。这家伙疯了吧？对，我从来没有见过如此无理的要求。这家伙是智障吗？居然敢去堵冷血无情的赵太！哎，赵公子，您手别抖，来，我数3个数啊，来，3、2、1。别疯子！哎呀，赵公子，我给您机会，您也不中用啊！哎，您别怪我了。为什么这枪扣动扳机，它不出声呢？你拿呲水枪玩我？赵公子，这真是呲水枪啊！这不是呲水枪，它能过扫描仪吗？你看，这不是呲的水是什么？天哪，这家伙到底是何方神圣啊！呀，哎，大伙都看见了，这跟我没关系啊，这是他自己自残的，哎，跟我没关系啊！哎，愣着干嘛？赶紧送赵公子去医院！快！哎呀，赵公子啊！哎，老板娘，你说那香槟宝贝是不是我的了？是你的，是你的。哎，别激动，那个，快把王先生送到房间里去。是我的了。是。
行。秦总，人家去逍遥快活，你去干什么？拿着我的钱去找那些胭脂俗粉，我不同意。秦总，可是人家非但没花咱们钱，反而还赚钱了呢。你不会是看上那个架子工了吧？充满神秘的男人，的确会激发女人的好感。都怪我不好，连累了你们。琪姐，这不怪你，要怪就怪那个女人，她欺骗我们。哎，也不知道那个少爷把我们的信送到没有。哪怕送到了，王叔也救不了我们。啊！我听说金姐是准备将我们拍给那些达官显贵，满足他们的特殊癖好。如果王叔要救我们，就得与那些达官显贵们为敌，这是根本不可能的事情。那如果王叔真的来救我们了呢？如果他真的救了我们，那我就只能以身相许来报答他了。毕竟都是厨，可能不太听话，这样方便大佬您享用。滚！小美人们，别怕，大爷会很温柔的。大爷，你就放过我们吧，我们也是被迫在这里的，我们是被骗的。大爷，你花了多少钱啊？你让我们联系上王叔的话，他会加倍赔偿给你的。对。王叔是谁呀？他是我们的儿神。这么是和韩国欧巴一样是，而且他还会保护我们。那他这次为什么没来保护你们啊？可能是这一次的对手太过强大，我们是不会怪他的。那你们就心甘情愿的跟着我吧，我不比你们那个王叔长得差。不信的话，你们就摘掉眼罩看看。你怎么看起来有点像王叔呢？王叔，真的是你吗？啊！是的，这次跟王叔。我就知道你对我们最好了，你不会抛弃我们的，你果真还是来了。我真是不敢想象你是怎么打败那些达官显贵的。恭喜宿主得到精神小妹超级震惊示爱，获得钻石宝箱3个。出钻石宝箱了，那王者宝箱指日可待呀！好亲热，不知道我们的出现会不会打扰王先生的雅兴？秦小姐，你怎么来这里了？刚才王先生着急忙慌的拿钱跑，我还以为出了多大的事儿，便放心不下暗中保护。王先生可真是给了我一个很大很大的惊喜。秦小姐，你误会了，我是过来救人的。开着小雨伞的救人，王先生还真是上点用心。我不是把这2盒玩意儿放到家里的吗？肯定是我老妈今天见我出门的时候偷偷塞到我兜里的。看不出王先生风格这么重了，不爱红装，爱金装，还有一些小癖好。爱什么金装？喜欢这些不三不四的精神小妹了。人家哪里不三不四了？还不是不三不四，身体发肤，受之父母。你看看他们一个个身上纹龙画虎的样子，小小年纪不知廉耻，居然还卖身求荣，让人恶心。我们没有。还没有，自己的初夜都拿来拍卖，就不怕人家戳你们父母的脊梁骨吗？够了！他们是我的人，还轮不到你在这里指指点点。赶紧给他们道歉！你犯什么糊涂？刷着我们秦总的黑卡来招嫖，竟然还让他道歉！这张卡里面我刷了11万，我一会儿会往里面打进15万，多出来的4万就当是我借你卡的好处费。从现在开始，咱们一笔勾销。
钱我已经转过去了，没什么事的话，请先出去吧。王先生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我爷爷的事你只是随口一说。就你爷爷呢也可以，但是你不能得罪我这3位祖宗。你如果现在诚心实意的道歉，我还可以再给你一次机会。既然敢让万豪集团的总裁跟这3个精神小妹道歉，你简直就是痴人做梦！什么？他是万豪集团的总裁？琪姐，万豪集团是什么啊？我听说好像是江城数一数二的龙头企业。王叔，没有必要为了咱们得罪这位漂亮姐姐。对，我们完全不需要道歉的。从古至今，有钱人就喜欢把人分为3、6、9等。我们又不靠他吃饭，凭什么这么怕他？你今天必须道歉。王先生，我承认你的神秘让我秦岚对你颇有好感，我可以给你任何你想的权势地位，但你却跟这些不三不四的精神小妹苟且逍遥。我提醒你，不要捡了芝麻丢了西瓜。我再重申一次，要么道歉，要么出去。你就如此好战？对，最起码他们不会趾高气扬、咄咄逼人。我可提醒你，我可比赵太更不好对付，到时候你别来求我。这3个钻石箱都开出来了，我求你个嘚儿啊！绝对不会，倒是你，别到时候过来找我便是。我们走。你呀，只有一辈子待在城乡结合部的命。关你屁事儿！老子喜欢。王叔，为了咱们这点不值钱的尊严，至于吗？没事儿，在我心中，你们3个永远排第一，是王叔心中的逆鳞。王叔，你对我们真的太好了。哎，好了，你来帮我安慰一下就好了。简直胆大妄为，聚众淫乱，连门都不管。不是吧，阿 Sir？误会，我误会，你们是什么关系？她们是我妹妹。哥哥带妹妹来开房？哪条法律规定哥哥不能带妹妹来开房？那这个又如何解释？行了，不许你说，你们这种情况我见多了，跟我们走吧。兄弟，走，去哪？老子跟你没完！走吧。姐，你着急忙慌的把我从国外叫回来干嘛？一菲，你听说过精神小妹吗？精神小妹儿，就是那种短视频里城乡结合部纹龙画虎的不良少女。对啊，你说这现在男人啊，不爱盛装爱精装。二小姐，她的意思是说，现在她是这种盛气凌人的女总裁可不吃香了。现在的男人都爱精神小妹。什么？这个世界上还有看不上我姐的男人？这是何方神圣？我倒是要瞧瞧。哎，你可别蟋蟀你姐了。这件事很重要，我准备让你扮成精神小妹儿去勾引这家伙。这位高人可是秦总好不容易找来的。你们的爷爷秦万豪创办了万豪集团之后，父亲死了之后，就由秦董一直主持大局。族里规定，谁如果救了老爷子的命，就有继承权。你们的2叔3叔现在可虎视眈眈啊！对呀，这万豪集团是我跟我爸一手发扬光大的，我不想他落入小人之手。现在高人是找到了，可是他不好对付，他不喜欢我这块。秦董，你要的资料都调查清楚了。念。这3位精神小妹分别是韩琦、林可、苏朵。这韩琦好像是他们3人之中的老大，从小就是留守儿童，缺乏父母的管教。这韩琦的家庭情况更加复杂，从小爷爷奶奶带大，他的父亲是个劳动官。那王强呢？王强，小河镇藕塘村人，母亲是开豆腐坊，父亲脑血栓，坐轮椅，35岁未婚，是个老光棍，之前一直在工地做架子工。这资料怎么看都不像高人啊！对啊，他就是有那种让人意想不到的实力，所以我要你去勾引他。光是勾引可还不够，连我姐都瞧不上，应该很拽吧？我要让他尝尝爱情的苦。你这是？顾晨，
顾晨，我国外留学的同学，这次陪我一起回国，年少多金，足智多谋，而且还是 UFC 综合职业格斗选手，号称啊没有缺点的男人。既然要勾引，那肯定是要双管齐下。哦，你这是要让他去勾引那3个精神小妹儿？在我勾引那家伙的同时，这边同时进行，让他防不胜防。那顾晨，你能行吗？当然能了，都能撩动我，而且又帅又年轻，比不过一老光棍啊！果然是喝过洋墨水的，这思想劲儿开口。话说回来，你能整好精神小妹吗？欧洲的皇室伯爵都能被我钓成翘子，我会钓不了一架子弓。再话说，你和顾晨发展哪步了？男闺蜜吧。秦董，你要的东西来了。姐，这假发纹身贴我还能理解，这黑丝，我看人家精神小妹不都这么穿吗？你这穿上一定别具一格，给这家伙没身份地位。哼，见过坑爹的，没见过坑妹的。你也算是为咱班的在天之灵牺牲一下了。我开玩笑的，去吧。哎呦，咱要是出生在农村，你肯定是他们的一份子。像不像？短视频上学的。像，太像了！你这完全全就是一个活生生的精神小妹儿。我现在已经完全能想象到那家伙变成翘嘴的样子了。那好戏开始了。哎，你们冷静一下，你们听我解释，我真的是来救人的。你放狗屁！有谁是把人带到酒店去解救的？老子警告你啊！你要是敢打我女儿的主意，我把你腿给你敲断！人不是你卖到夜总会的。放屁！我能把我女儿卖到夜总会啊？走，跟我回家！我不回去！放开我！我没有你这样的父亲！混账！姐姐，你知道吗？爷爷奶奶知道这个事情以后，都已经气得卧病在床了。还有你，给老子丢人丢到家了！现在整天跟这些鬼男人在一起混，你打人干什么？我打我女儿关你屁事！就是，你个老光棍，你还想癞蛤蟆吃天鹅肉呀？我家苏朵就是单身一辈子，也不会嫁给你。还有你，老太婆，好好看好你儿子，别让他出去瞎搞，祸害这些姑娘，听到没有？听见了，对不起，都是我们的错。警告你啊！以后你家儿子要再来骚扰我家女儿，把你家房子给烧了！走，回家。走啊！系统，给我开启宝箱！恭喜宿主获得微信红包1个亿小目标！恭喜宿主获得泡妞18掌！恭喜宿主获得阳寿10年！终于到了！强子，怎么了？妈，算了，为了怕我妈晕过去，还是暂时不给她看。妈，从此以后再也不会有人敢对咱们家大呼小叫了。强子，你是不是受刺激脑子短路了？没事，妈给你重新介绍一个啊。哎，妈，咱以后你就别把村里那些二婚的呀、带着孩子的，还有残障人士介绍给我了啊。哇，哎呀，这个呀肯定是你喜欢的。哎呀，不是，这是今儿媒婆才刚推给我的，你看这个肯定是你喜欢的类型。哎呀，不用了。你看，
哪找的精神小妹儿？我就说你肯定喜欢嘛。这女孩子家里啊催得紧，父亲啊生病了，说是希望她早日结婚，妈也希望早日抱上孙子。要不借借？可以啊，这个啊。妈现在就联系对面。这下好在放你住。至于他们，那就让我精心准备一份厚礼在上门拜访。你这也太轻省了吧，一看就是暴力老高的那种。啥暴力老高？啊，没事儿。那个怎么称呼？菲菲，你呢？啊，你叫我王叔或者老哥就行。哎，你抽烟吗？抽啊！走，我请你。抽什么烟？我都行，我不嫌弃的。哎，老板，给我来一包100的大重酒。拿着。谢谢王叔。谢谢王叔。不对呀，怎么一点震惊的感觉都没有？这是精神小妹吗？再谈谈。你吃饭了没有？要不我请你吃饭，你想吃什么？听你的。你吃过西餐没？要不我请你吃西餐吧，本市最好的西餐。这男的是傻子吗？太自以为是了。要不我就成全他。真的吗？你要请我吃西餐？会不会太破费了？不对，已经震惊了，怎么没有触发震惊值？这女的有问题，她不是纯纯的精神小妹。还好一顿西餐而已，走吧。哥，又来了，你没开车吗？我还说帮你泊下车呢。小嘴巴闭起来。你好，请问厕所在哪儿？这边。来，尊贵的女士，我带你去。这女孩子举手投足之间透露着优雅，哪里有精神小妹的样子？情况怎么样？手拿把枪，那家伙啊，快被我给泥成智障了。只是我很不解，鸡蛋，你怎么会看上那种下头男的？下头男？对啊，很自以为是，买包烟请个西餐，还以为自己泡妞无敌了呢。我可提醒你啊，这家伙很神秘的，你是有男朋友的人，千万别假戏真做。就他能拿捏我秦一飞，千万别掉以轻心。我们会在隔壁桌替你带你的好消息的。走吧。嚯，这泡妞18掌真乃神书呀！每一掌都有不同的泡妞效果。不过，要想拿捏这个小妞，只需要2掌即可。怎么样？这里的用餐环境还满意吧？很好啊，挺浪漫的。不过呢，我挺好奇的，我总感觉你身上啊有一股莫名的自信。你的自信来源于哪儿？你的出身还是你的学历？都不是，我的自信主要来源于我有的东西，你却没有。你有的东西我没有，比如？就比如我的微信零钱里面有1个亿。
你有吗？这个还真没有。我去，这家伙不是老光棍吗？怎么这么有钱啊？我个人资产加起来都没有1个亿，这家伙却只是微信零钱啊！我好像明白你的资金源泉了。不，小了。哪儿小了？格局小了。我的自信不只是来源于我的财富，最主要的是，我呢会逗女孩子开心。是吗？那我最近心情挺不好的，你能逗我开心？当然，你怎么逗？咱们来玩个小游戏吧。什么小游戏？扑克牌穿丝袜，我手上拿着这张扑克牌放在你的腿上，就这么一蹭，这张牌就进到你丝袜里面去了。你当我3岁小孩呢？那咱们打个赌吧，我要是做不到，我就把这瓶红酒干了。不过我要是做到了，你亲我一口不过分吧？可以啊，不过呢，我有个条件，你以后呀，不管什么事情都得听我，不许反对。没问题。来吧，先说好啊，不允许撕烂我的丝袜。放心吧，崩不了你一根线。这家伙在干什么呀？不知道，但总归是要相信二小姐的吧？睁大你的眼睛看好了，见证奇迹的时刻，靠牛18掌，搓穿户开。幼稚！这怎么可能？你怎么做到的？真的到丝袜里面去了？这还能拿出来吗？这里面穿着扑克牌，我到时候怎么出去啊？你要想拿出来的话，就得看我们能不能心有灵犀了。怎么心有灵犀啊？你看，就这样，我先坐过来，然后把你的腿放在我的腿上，我一只手放在扑克牌上，另一只手放在我的胸口上，感受你的心跳，看我们有没有心有灵犀。这齐一飞到底在干什么呀？怎么一个劲儿的被吃豆腐还不反抗呢？这别急别急，二小姐她该不会是在色诱吧？你别说，咱们还真挺有心有灵犀的。好牛18掌，击掌取物。你干什么啊？红桃 A， 难道说这怎么可能？刚才你不是这只手按着的吗？怎么会到这只手里？这些丝袜还完好无损。看不出来，我们还真有人啊！要一般人我还取不出来呢。看不出来，你还真有一套。怎么样？愿赌服输吧。来，接着。你老实交代，你是不是魔术师？刚才那些都是你提前准备好的道具，对吧？不是，你怎么还耍赖呢？我没有耍赖啊，那些都是你提前准备好的道具。如果呢，你能用现场这些东西逗我开心，我跟你热吻。此话当真？骗人是狗。行，那我就用咱们今天这个第一道菜，再给你变一次。这总不可能是我之前准备好的吧？不，第一道菜是烤乳鸽呀，还不错。我倒是要看看你能不能变出花来。来，把你的手放在铁盖子上面，然后呢？然后我们五指相扣，对着盖子这么一搓，然后你对盖子再吹一口气。接着呢？
接着你打开你的盖子，这怎么可能？你再打开我这个看看。这也太不可思议了！我的这只是公的，你的这只呢是母的。公的送给了母的玫瑰花，然后他们俩就可以，你讨厌！哎，我哦，好险！那我们接着用餐吧。我疯了！你到底是何方神圣？快说！还把我当翘嘴，现在彻底被我这招掌心幻术给征服了吧？我想想啊，那个刚才的那个赌约，二小姐这是在干什么？她不是信誓旦旦的说要把那家伙吊成翘嘴吗？怎么主动亲上去了？糟糕，她不要掉一起的心，真想我可怎么跟顾辰交代？哎呀，履行赌约了，这下你该可以说了吧？你好歹给我提个醒呀！这个猪八戒吃人参果似的，我还没尝到味儿。快点说，不然的话，你今天哪儿也别想去。好，你别激动哈，我说。不好了，王叔，琪姐要结婚了，你快来啊！好，王叔马上就到。你给我站住！秦总，看来我还是低估这个家伙，偷鸡不成，还亏了一个妹妹。只能看看那边能不能传来捷报。志国，你家韩琦福气真好，居然能被这样的富家公子哥喜欢，哎呀，还有50万的彩礼。哎，看我们家那个迪克，哎呀，啥本事都没有。话说，你是怎么看上韩琦的呀？之前在街上碰到过。哎，阿姨，您知道一见钟情的，我这回去之后是日思夜想的睡不着，便壮着胆子过来了。这就是缘分。你看，才26岁，哎，留个学，还有自己的事业，真是年少有为，郎才女貌啊！就是，不像那个老光棍儿，屁本事没有，还妄想老牛吃嫩草。要是我再看见他，非打断他的腿。没事的，到时候我给她这2位好姐妹安排一份高薪的稳定工作啊，避免她们被社会败类骚扰了。哎呀，你看看，这才是我们理想中的乘龙快婿，又有担当，又有本事。哎呀，志国，你真找了个好女婿。对呀，都是托你的福啊。那就是说，是咱们老韩家祖坟埋的好啊。对，我们这孙女啊，苦了这么久，也总算可以享享福了。爸妈，你老俩在说什么呢？这是你儿子治国的运气好，给咱家带来了福分，哎，知道吧？还有那50万，你老两口不要打主意啊！哎，你，琪姐，你真要嫁给那个来路不明的男人？爷爷奶奶满心欢喜，他们着急想看我成家，我只有先答应着，不忍心看他们难过。我给王叔发消息了，他说他要来。啊，这么多人在这，肯定会打断他腿的。可是消息已经发了。唉，那就只有希望他识时务，不要来了。哎，你放手！哎呀，
哎，你放开我！你告诉我怎么变的，我就放。你放开我！你告诉我怎么变的，我就放。嘿，这还敢来？真不怕我们打断你们狗腿？王叔，对，别以为你打扮的年轻点儿，我们就能够接受你。来，你给我滚！我本来就年轻啊，不需要他。你要不要点狗脸？35岁的老光棍还敢自称年轻？人家顾少爷26岁，开豪车有事业，你害臊不？什么？26岁，比我都老了。我以为多年轻有为啊！韩琦，这就是你口口声声说的那个大好人王强吗？啊！我看好个锤子！这个老疙瘩，竟然还装小鲜肉，真是丢人现眼！王叔，你别这样，你这样让我们很为难。之前我们仨可一直都夸你来着。别叫我王叔，叫我小强。我才25岁，你们都把我叫老了。啊？什么？你才25岁？是啊，户口本我都带来。喏，35岁是90后出生的，我这上面是2000年，我是00后啊。真是00后啊！你才25？是啊，我比这老哥还年轻1岁。你怎么跟平时看着有点不太一样啊？我这不之前是干工地的嘛，这风吹日晒的显老，后面不干了，自然就年轻起来了。我呸！真不要脸！为了糊弄这3个小姑娘，连户口本都敢作假！就是你，这就是违法乱纪！行了，我有个老表在派出所负责人口登记，你可以伪造户口本，在电脑系统上会让你原形毕露，无地自容。对，打电话问问，撕破他那张虚伪的面具，让他们看看这张丑恶的嘴脸。喂，超哥，那个方便帮我查个人吗？小河镇藕塘村，叫王强。对，帮我查查多大年龄了？什么？00年25岁？不，超哥，你没有看错吧？你报这么详细，怎么可能看得错？藕塘村就一个叫王强的。不，他是真的25岁。难道是之前在工地干粗活的缘故？您现在不叫我老光棍，说我诱拐无知少女了吧？我还比他年轻1岁呢。这钻石宝箱开出来的东西就是牛，返老还童10岁。哎，等等，这东西可以拿来救秦老爷子呀！我自己给弄的。哎，不行，后面还有王者宝箱。小1岁又如何？人家26岁功成名就，你呢？25岁一无所有。就是，别说我们不同意了，就连他爷爷奶奶都不会同意。小伙子啊，韩琦那妮子从小没有妈，命苦，咱们不希望她以后再吃苦了。对，小伙子，你快回去吧。我真心希望我们这孙女啊，能获得一份安宁。我也能给她一份安宁。就你能给她安宁？就凭你那张嘴？就是，人家还给了50万的天价彩礼，区50万而已。区50万，你呢？你能给多少？5000还是5万？这2个数字加在一起，加起来5000万，5000万！
5000万，你知道是多少？全村人都拿不出来。就是张口就来。我先声明一下啊，这5000万既不是彩礼，也不是聘礼，而是我为了感恩这3个女孩子的馈礼。如果没有她们3个，就没有我王强的今天。同时，我也会履行对他们的承诺，一碗水端平，5000万平分。够了！我看你小子今天就是来捣乱的，还5000万！你看老子今天不把你打成1000万！我说王叔，我爸他脾气不好，你就别开这种玩笑戏弄他了，快走！对，王叔，你先撤吧，要是我爸妈他们发起疯来，我们可拦不住啊！我还以为什么对手呢啊！就这。会礼到，小河镇藕塘村豆腐坊王强分别赠韩甲、林甲、苏甲、路虎揽胜3辆。金条30斤，云鹭洲大平层商品房3套，农村最高养老保险6份。诸位，不知道这份馈礼各位还满意吗？你走。不是吧？哎呦，我的宝贝女儿，你可千万别磕着碰着，你要是伤着了，我怎么这跟这个大爷交代呀？女儿，你醒醒啊！你别吓唬爸爸呀，爸爸不能没有你啊！快来人呐！快来人，给我女儿做人工呼吸啊！快点，我女儿都抽过去了。你还愣着干嘛？快救人呐！可是，爹，你拉谁呢？你老糊涂了呀！小夏啊，不。家少，你能不能给我女儿人工呼吸一下？求求你，求求你！你看她抽的最厉害，求求你了！不是吧？我这好端端的过来送个礼，怎么变成送葬了？我早知道你们心理承受压力这么差，我就提前告诉你们了。张少还磨叽啥呀？救人要紧，快呀！你不能上，还是我来吧。李飞，你一千金小姐，你居然……我也不知道怎么了，我看见他亲别的女人，我心里难受，还是我来吧。不是你们，不关我的事儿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王叔，我还是想问一下，这路虎揽胜是全款还是按揭啊？如果是按揭的话，我们几个也还不起贷款啊。放心吧，全款。来，这是你们的车钥匙。你们别再震惊了，我真怕你们再晕倒了。不就一辆车而已吗？爸，你现在有车开了。我小时候就说过，等我长大了，我挣到了钱，一定要给你买辆车。没有想到，我这刚成年就实现了这个愿望，而且还是路虎揽胜。爸，要多谢强少啊！爸，咱以后别赌了行吗？现在什么都有了，连你和爷爷奶奶的养老保险都买齐了，你还去赢那些钱有什么意义？
爸错了，爸之前啊就是个畜生，以后再也不赌了，不赌了啊！爸，之前是王叔救我一龙潭虎穴，要不是这样，你女儿早就见不到了。对，就是王叔冒着生命危险，不顾一切把我们救出来的，而且自始至终啊，他对我们都只有照顾，没有任何越矩的行为。哎，强少，之前我们是错怪误会你了，之前我也太畜生了，感谢你救了我们的家人。哎呀！谢谢你。是啊，我也向您表示感谢啊。这，我们有眼无珠，不能戴有色眼镜看你。没想到你不计前嫌，让我们跨越阶级，还给我们买了余生保障。我女儿此生遇见你这种良人，实属三生有幸。哎呀，来，你们快起来！你们都误会我了，我从来没有想过要强取豪夺，用金钱来买卖良缘。我与3位姑娘是相辅相成的，曾经无人扶我青云志，如今是他们送我踏山巅，这些都是他们应得的。不是，强少，您这意思是这些都不是彩礼？是啊，我早就说过了，这些是我送给他们感恩的馈礼。他们都是自由的，想嫁给谁就嫁给谁，不一定非得要嫁给我呀。我给予他们最大的尊重。王叔，谢谢你，你温暖了我的家人。谢谢你，你改善了我的生活。王叔，谢谢你啊，让我体会到了被爱和如何去爱别人。恭喜宿主获得精神小妹终极震惊示爱，触发王者宝箱掉落。朝思暮想的王者宝箱终于来了，这东西惊天地泣，气鬼神的。你干什么呢？你今天不是在跟我相亲吗？怎么当着我的面跟别的女孩子搂搂抱抱的？啊？你不是有男朋友吗？我哪有男朋友啊？我没有啊。你和你姐姐秦南的谈话我都听见了。你都知道了？对啊，你姐姐让你过来勾引我，让她来收拢他们3个。我就说这人来路不明，早该猜到，果然是那女总裁安排的。还好胜利的天平是倾向于我们的。一菲，你现在和这个家伙到底是什么关系？你俩不会假戏真做了？你就当假戏真做了。不是你，不成，我知道我对不起你。之前我以为你已经算是很完美的男人了，直到他出现，我才知道山外有山，他比你可神秘有趣多了。王叔，你可以呀，能把我们精神小妹征服，富家小姐你也能拿下。大魅力呢？当然有了，能被我秦一飞认可的男人可不多。他有魅力啊！他有的我也有，他没有的我还有。我告诉你，别忘了，我还是 UFC 职业格斗选手。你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？今天我和他只有一个人能够站着从这里走出去。巴黎不上了。王叔，你真有枪啊！王叔，你真有枪啊！不是假的，你吓死我了，我还以为真家伙呢。喂，二小姐不好了，出事了！
你二叔、三叔他们都请得了高人，连赵氏集团的赵太都到了，他们准备召开公开大会。一旦救活你爷爷，门规生效，集团将落入他人之手。你那边怎么样了？我这边好像搞砸了。什么？搞砸了？你要不先回来？你姐她一个人现在孤木难支。那行吧，万豪集团要落入他人之手了，大概率是的。万豪集团，哟，那可是咱们江城最大的慈善机构啊！那经常到处是给村里修希望小学，也援助贫困大学生呢。谁说不是啊？我们家那条路也是万豪集团扶贫农村振兴修的，要是给了坏人，那不苦了我们百姓吗？王叔，要是你有办法的话，要不帮帮他们？对，帮助良心集团就是帮助我们底层百姓。算了，我姐之前的种种行为，欺骗伤害了她，她肯定不会帮我们的。这也怪我们，自作孽不可活。打扰了各位。等等，我可以帮您，但你得让你姐答应我的条件。什么条件啊？你姐自己知道。你们跟我一块去吧。啊，我们也去吗？是啊，我刚才不是说了吗？咱们呢，相辅相成，缺一不可。哎，我记得有句话怎么说来着？精神小妹，勇者无畏。走吧。高人怎么还没到啊？赵公子别急，马上到了啊。赵公子，人到了。学名无疑，诺兰小姐。好，我花了1个亿，请个女流之辈，靠谱吗？好快的阵法！杀人于无形，这钱花的不远。赵公子啊，我有些不解。你说救秦老爷子是他们秦家的事啊？对，咱们掺和干什么呀？对呀，孤陋寡闻。秦岚的爹秦天虎在世的时候就声明过，秦家谁要能治好秦老爷子的病，继承集团；外人若是能治好，分集团50%的股份。哎呀，太好了！赵公子这下能占万豪集团50%的股份。50%吗？我若是帮秦岚治好了秦老爷子的病，到时候抱得美人归，并且我要完全吞并万豪集团。牛！不愧是赵公子，目光长远。可是赵公子，那个秦岚身边有一个高人，就是我之前工地上那个架子工，叫王强。哦，王强，要小心他。他算个鸡儿高人，他就是会投机倒把的阴招。他会医人吗？而且他并不是秦岚身边的人。啊？不会吧？我已经派人调查过他了，这个人平时根本不搭理秦岚，而且重口味的很啊，成天和一群精神小妹混在一块儿。等我拿下秦岚，我再去找他报一枪之仇。哎，走，咱们去秦家，去秦家。秦总，你也别太焦虑，二小姐应该马上就快到了，到时候你们姐妹齐心，说不定能想到什么办法。还能有什么办法呀？能做的都被搞砸了。这个家伙也真是的，说好的帮忙，现在出尔反尔。不怪他，都怪我自视清高，盲目自信，以为能拿捏得了他。秦小姐这是咋了？怎么一副闷闷不乐的样子呀？
哦，我知道了，是不是因为二叔、三叔都已经找到高人了，而你的高人还未到，所以一脸愁容啊？你来干什么？我来帮你啊！这便是我给你找的高人，玄冥无医，医术超群。没错，据小道消息啊，你二叔、三叔请高人分别花了300万和500万。你知道赵公子为你花了多少钱吗？1个亿呀！对他们完全是降维打击。赵公子的好意我心领了，请回吧。秦总，其实可以先试一试，保住集团再说。话说，赵公子，你有什么条件吗？我，江城谁人不知道，我对秦小姐爱慕已久。要是能成为一家人的话，还谈什么条件呢？赵公子，请回吧，我有高人。你有高人？是不是那个叫王强的？没错。你确定他是你的高人？哎，我这才发现赵公子的手怎么受伤了呢？我这个摔了。对，摔了。不过我看这王强啊，成天跟一群精神小妹儿混在一块儿，你确定是你的高人吗？这秦老爷子的公开大会就要开始了，要不你先给他打。我没有他的联系方式啊！他不是你的高人吗？怎么连电话都没有？是不是二小姐来电话了？不是，是位置号码。喂，你好，你是？秦小姐是吗？请问秦小姐，我可以方便进来吗？你怎么来了？对。我叫他来的，我的初吻都给他了，他敢听我的？不是，你们别听他胡说，我不是那么随便的人。小子，我还正说要去找你呢，没想到你竟敢主动出现在我面前，还在这儿打情骂俏的。找我？上次我打穿了你的手，看来这次要打穿你的脑袋了。你又是呲水枪，诺兰！秦小姐，这就是你所谓的高手啊，很不中用啊！哎呀，小子，我说你的手都废了，明儿还怎么去治病啊？干脆自行了断得了。就是，那多没意思呀！今晚就是秦老爷子的公开大会了。秦小姐，你还有几个小时的考虑时间，想通了 ，Call me baby， 我们走。不是，中指都不配，只能小指了，是朝下的。纱布，没事。要不我看还是算了吧，让他救治爷爷，顶多给他50%的股份。可若你去了，估计小命都没了。我就算不去的话，也会丢命。赵太师不会放过我的。我有3次救治你爷爷的机会。3次机会？哪3次？现在这3个王者宝箱还不能开，如果开出来不是救人的东西，那就全完了。到时候当着老爷子的面开，说不定概率会大一点。今晚便知。感谢各位百忙之中来参与万豪集团继承归属公证大会。众所周知，秦家长子秦天虎在世之前颁布家规，秦家谁能治好秦老爷子，万豪集团便由谁继承。而外界若能治好，则可享受万豪集团50%的股份。因此，我们请出昏迷已久的秦老爷子秦万豪先生，大家一起做个见证。爸，
我今日一定救好你。这秦家老二不愧为大孝子啊！据说为了救治自己的父亲，连灵隐寺的破戒僧石虎都请下山了。我也听说了，据说在寺庙前跪了3天3夜才感动了对方。诸位，我这花300万请的逍遥神医，那也是费尽周折呀。我这孝心一点不比二哥少啊，倒是我这俩大侄女这心不大热呀。你说什么呢？说你俩心冷，你们爷爷清醒的时候最疼爱的就是你们，现在老人家分别了，你们竟无动于衷，不管不问，可是巴不得老人家死吧？你放屁！秦一飞，我警告你，修队长辈出言不逊，你是要我秦家把脸都丢干净吗？哟，今天这架势比我想象中的要热闹些嘛。乔公子，你来干什么？我当然是来给秦老爷子治病啦。天虎叔在世的时候不是说了，外人也能治的吗？是的，完全合理合规。看看，倍感寒心呐！连个外人都知道了救。我这2个侄女啊，对父亲的遗言家规那是充耳不闻，这不是让全城看笑话吗？他想救个屁！秦南一直打理着集团，可能内心巴不得秦老爷子早点死吧。那可不是嘛！秦老爷子一死，这集团不顺理成章是他的了吗？谁说我不想救？我比任何人都想救。那你请的高人在哪儿啊？难不成你2姐妹亲自上啊？我请的高人在这儿。这就是你请的高人？是，王强，王先生。你在给我开国际玩笑吧？啊！一精神小伙带着仨精神小妹来救人。小叔，你不要以貌取。这家伙呢，是有点东西，但是不多。好了，既然各自的高人都悉数到场，可以分别讲解演示一下如何救治秦老爷子吗？是这样的，你们有4人，而秦老爷子只有1人，一旦有人操作失误，便无力回天。因此，只有你们之间最强者才有机会上手。既然你们秦家人选的高人一脸茫然，那就让我这个外人先给大伙儿打个样吧。赵公子，这不是要救老爷子吗？你拿个玻璃和苹果干什么？这前面的玻璃就好比老爷子的头盖骨，而后面的苹果就好比瘤子。这也太准了吧！这苹果居然开始干瘪凋零了，太不可思议了！如果是肿瘤的话，岂不是也能干瘪凋零？不愧是高人呐！看来秦老爷子有救了。这是我巫医派凋零血针，各位献丑了。大师，这个怎么办呀？这个去拿苹果。看来我们灵隐寺的高僧要出手了。巫医派的凋零血针是不错，但只针对身体，若是在头部，操作不当，可能会引起蛊力。九阳八卦掌，全靠内力击碎肿瘤。哎呀，辛苦辛苦，太好了！你们看，玻璃完好无损，苹果却碎了啊！萧神医，看你的了，上去给老子惊艳全场！走，我给拿苹果。我只是
传统中医呀，传统更厉害呀，他们在外面邪道。别怕。好的，我们的逍遥神医要上场了，不知道他能上演何等的医术呢？首先，我会给病人扎银针，舒筋活血。那你倒是扎呀，说扎又不扎。紧接着，我会倒上调理经脉的中药热敷。死人了！你说把中药敷到我父亲的脑子上，你是说我父亲脑子进水了吗？啊没有。啊！3岁小孩医术自称逍遥神医，还收老子200万就诊费。我没想到今儿这么多高人呢。感情你是一早铁了，想忽悠老子吧？行了，这家伙多多少少也懂点医术，还有一个垫底的精神小伙呢。把钱原封不动给老子退回来！滚！是。滚！好的，接下来必须得是秦小姐引以为傲的高人。你能行吗？试一试吧。你帮我拿一个苹果上去。这家伙怎么看也不像行医救人的呀，而且他的手还受伤了。哎，你小子看人倒挺准的。这家伙就是在工地里搭钢架的架子工。既然他想治病，那咱们不得给他机会呀？这位小兄弟看起来比较紧张啊。刚刚2位前辈已经展示了他们精湛的医术，你管这个叫医术？难道不是吗？当然不是。他们这叫救人，完全就是杀人。凋零血针确实能让肿瘤干扁凋零，但是凋零在里面的那些，如果不腐烂的话，完全可以让大脑感染。有道理耶。至于他的那个什么九阳八卦掌，就更不用说了，瘤子炸开，炸得满脑子都是。你怎么不如直接把秦老爷子杀了得了啊？我怎么刚才就没想到呢？哼，哎，你小子说的倒是挺有道理的啊。你又有什么办法呢？啊？哦，对了，你小子不是喜欢玩枪吗？你该不会是想直接拿枪，把瘤子给打爆吧？我的办法一定是全场最好的。秦总，你准备好了吗？现在我们就开始吗？如果说把这个玻璃比作秦老爷子的额头，把里面的苹果比作瘤子，那我只需要把手放在这个秦老爷子的额头上面，然后轻轻的一搓，看一下，苹果就出来了。这我手扎肿瘤？对呀，这也太神奇了，就一眨眼的功夫。最恐怖的是，这个玻璃竟然完好无损。他根本就不是魔术师，而是魔法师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告诉我，他究竟是怎么做到的？我也不清楚。
高人的手法，凡人又怎么能理解？啊，我就问你们，我这个办法是不是所有人里面最稳妥的一个？从实际理论上来说，这位高人的办法风险更低。低个屁！对了，那个肿瘤上遍布了血管和神经，你这么抓出来，你敢保证老爷子能够苏醒吗？对呀，这的确风险还是很大的。你敢保证吗？我还真不敢保证，万一人死了，我这不成千古罪人了？你们看他那神情，他就不敢保证。哎，这个办法不能用。既然三位都平分秋色，难以区分，这样，我们只有选出综合实力最强的，来为秦老爷子医治。综合实力就是决斗，既分高下，也决生死，懂不懂？阿弥陀佛，出家人慈悲为怀，平生只救人，不伤人。什么？那你要让我把继承权拱手让人啊？哎呀，你一个破戒僧，你算什么出家人嘛？平生虽已破戒，但寺庙仍有门规，不可欺辱女性。那儿男的啊？不是你，他倒可以。不是吧？连和尚也搞男女对立？小兄弟，醉了。这是我的玩物。你这是何为？平生已经说过，不欺辱女性。今儿我非要欺辱你吗？一试。玄冥金针。怎么，你这花和尚惧怕？惧怕？平生倒是听说过你这个玄冥金针，不过不知道你这金针能不能破得了我的金钟罩？不杀！看来你这金钟罩练的也不够全面啊！大师，你没事吧？大师，你不讲武德，你出阴招！快收我去呀！来，快！看来你这个花和尚今天要变成真和尚了。小子，接下来轮到你了。我有3个王者宝箱，开出来的东西既要救自己，还要救秦老爷子。系统，求你了，帮我一次吧！王者宝箱，看！宿主，我的至尊神器情趣洗衣机。啊！情趣洗衣机？你给我开什么玩笑啊！哎，不是，这小子在那儿嘀嘀咕咕说什么呢？赵哥，这把你给怕了，在这装疯卖傻的。那咱们就让他清醒清醒。既然所有的仇恨点都在我身上，那我只有先逃了。哎，你们快看，那是谁来了？王叔，你没事吧？你不要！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拿人钱财，替人办事，人我们不救了。对，你有能耐你救。赵太，你可以拿走万豪集团50%的股份。股份我要拿，人我也要拿，所以不相干的人赶紧给我让开，免得波及无辜。赵太，你不要太过分。我过分？你看看我的手，整个江城谁敢动我赵太？诺兰，让他们滚开！
来，先给我废了一下。怎么可能？突然出现一个奇迹，家伙从哪儿掉下来的啊？质量真好。我这太夸张了吧！这洗衣机还吃人呢！对呀，连玄冥物业这种顶级高手都能出进去啊！哎，你们两个还愣着干什么呀？赶紧把人给我拔出来！好。这打人！我看看怎么个事儿。叔，你别去，那玩意好像有神力，刚刚已经有2个人被残的晕死过去了。那倒不至于，毕竟这玩意儿是我召唤出来的，它不可能伤主吧？啊？是啊，在场的除了我之外，还有别的高人吗？放老娘出去，不然把你全家都杀光！情趣洗衣机，我终于知道这“情趣”俩字什么意思了，得劲儿啊！不想万箭穿心的话，就立马放了老娘！嘿，老巫婆，你平时夺人夺习惯了是吧？你既然那么喜欢夺人，我今天就让你尝尝被夺的滋味。要干嘛？大人！好痛啊！诺兰小姐，就这还高人呢？呸！我警告你，你别动啊！我凭什么不动呀？啊，一动不动是王八，怎么了？你手和脚都伤了，你确定打得过我？当然确定！你们敢？我告诉你们啊，在江城敢动我赵太的人还没出生呢。来，给老子揍他！你们要干什么啊？别乱来！把他揍成我这个样子！别打了，别打了！哎，疼！别打了，别打了！哎，疼！别打了，再打出人命了！行了，走了。你敢打我？秦岚，我告诉你，这家伙打伤了我今天带的人来，今儿个谁也治不了秦老爷子。谁说他不能救的？他是最后的胜利者，有资格给秦老爷子看病。对，我们也是。他哪有一点医者的样子呀？高人倒是挺厉害的我。一人谁敢恭维？你有信心救治好我爷爷吗？我只能说有希望，但是不能保证。哎，听到没？我劝你啊，秦岚，你现在让他乖乖的放了诺兰小姐，然后再给我赔礼道歉，说点好话，说不定诺兰小姐还能大发慈悲，救救秦老爷子。小不忍则乱大，只要诺兰能出来，我定让你死无葬身之地。这万豪集团美人都是我的。我相信他能创造奇迹，我也相信王叔，他总能给我们带来意想不到的震惊。对，我也是。哎，就是，谁知道这个人会不会反水啊？既然如此，
赵公子，你可以闭嘴了。王先生，您尽力而为吧。什么？你们疯了吧？你们相信一个架子工？你们不相信隐世千年的傅一派？秦老爷子，在下王强，前来救你。如果把您救好了的话，证明您阳寿未尽；如果没救活，您也别怪小的。老天保佑！祝我王强这一战扬名立万，王者之魄。王者之魄是什么东西啊？王者之魄是什么东西啊？嘘，别影响他。他以为疑神疑鬼的就能治人了。恭喜宿主获得增加5厘米和缩减5厘米。这什么？不是你哪怕给我什么灵丹妙药什么的，增加5厘米，我身高也够用呀。5厘米，这玩意儿也差呀。哎，缩减5厘米。要是老爷子的肿瘤缩减5厘米的话，他自言自语说什么呢？老样子了，他这种情况已经不是第一次了。我感觉叔在跟天神对话。那个秦老爷子的肿瘤到底有多大呀？大概4到5厘米吧。太好了，连手术费都省了。秦老爷子，您竟然阳寿未尽，复活吧，我的爱人！啊！太好了，爷爷，你终于醒了！有啊，爷爷，真的是爷爷吗？我睡了多长时间了？哎呀，这感觉，这个骨骼有点僵啊！这怎么可能呢？轻轻碰一下就把人给治活了。爸，你没什么不舒服吧？没有啊，这脑也不疼了，头也不晕了，感觉精神气爽啊！真的一点不舒服都没有啊？没有啊，就是感觉这个骨头是僵硬了啊，这是就没有活动了。快叫医生，仔细核查我爷的病情。这太不可思议了！老爷子颅内的肿瘤竟然奇迹般的全消失了！啊，阿姨，哦，是这位小兄弟救了老夫。是啊，爷爷，这个是我好不容易才请来的高人。不错啊。不错，仪表堂堂，气宇轩昂啊！哎，请问你有没有家室啊？我这光棍一个，还没讨媳妇呢。没有家室啊，那好啊。这是我的孙女，是豪门总裁。你看，老爷子，我就是一工地的架子工，这匹配总裁压力太大了。我还是比较喜欢精神小妹。别，这个姐，他嫌你不够精神，要不然你也打扮一个精神小妹装造。去你的！哎，这个感情嘛，这是可以慢慢培养的嘛。我准备办一个大的宴席啊，表示感谢你的救命之恩。你一定要来赏脸喽。去是可以去，但是我还有一个条件。好，答应什么事儿？那就是麻烦秦总给我这3位精神小妹道歉了。这件事你就过不去了是吗？我来救秦老爷子之前，跟你妹妹便已经说过，你必须道歉，
既然事情我已经办成了，那您之前答应的诺言是不是也该……是的，本来他不想来的，多亏了这3位妹妹说好话，求的情。你就这么想看我这个集团总裁给这几位精神妹妹道歉吗？对，与其说我是你们秦家的救命恩人，其实是这3位精神小妹，没有她们的话，我是救不了秦老爷子的。那是你，以前是不是经常是贬低人？是不是？算了，3位精神妹妹，是我之前误会你们了，在此我诚心的跟你们道歉。我没听错吧？万豪集团女总裁居然给我们道歉！哎呀，这件事我能回去睡一辈子了。看来王叔果然是我们的守护神。哎，行了，你别震惊了。我正好这里还有一个王者之魄没打开呢，正好事情都已经处理完了，就顺手打开吧。行，开。王叔又在跟谁对话？尤其锁住我的超级祝福卡片。被此卡所祝福之人都能如愿实现。哎呀，这个好呀！来，快给观众朋友们送祝福。那祝福观看此剧的朋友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祝观看此剧的朋友们吃不愁，穿不愁，不住疲乏住高楼。祝观众朋友天天开心，心想事成。来，事业有成，步步高升。好。祝愿你们此生遇良人，共赴白头老。不过话说回来，这些祝福真的有用吗？那必须的，这可是王者之魄开出来的好东西，所有的愿望都会实现的。